还有多少人记得春兰空调、春兰虎、春兰豹？当年的春兰有多牛逼，今天的它就有多无奈。这真不是调侃，真的是我们这一代人发自内心的惋惜。想当年春兰空调何其风光，妥妥的空调大王啊，占据了半壁江山。你看什么格力啊、美的啊，看到它都仰望的不得了。格力的董小姐当年最崇拜的企业就是春兰空调，而它的广告词是“只要你拥有春兰空调，春天将永远陪伴着你”。当然，春兰不只是广告好，它质量实在太好了。我一个初中同学，他们家90几年就开始买春兰空调，那个时候很多人家连电风扇都没有啊。那时候普通的一匹空调大概能卖5、6千块，那种贵式的大匹的价格能上万。你想想看，那个年代我们职工工资是多少？一个月200、300，上万什么概念？关键这空调太好用了，30年了，除了外机的漆面生锈脱落光了以外，制冷还在稳定的输出。我就问他，你为什么不换呢？他说情怀。包括我们苏州相城区一个老旧社区，听说现在还有23台春兰空调在服役。要知道那是1996年生产的，最辉煌的时候，每售出3台空调就有一条贴着春兰的兰花标签，连续8年销量第一啊！那个时候格力和美的加在一起都没有春兰的一半啊！格力创始人都公开表态过，作为春兰的粉丝，格力一直在模仿春兰。苏宁电器是怎么起家的？不就是靠着春兰空调支持，才能在93年的南京空调大战里面力压8大国营商场，异军突起嘛？所以春兰那时候别说在国内了，放在国际上也非常能打。他们的产品的能效比吊打日本的品牌，是全球7大空调生产厂商之一，牛得一塌糊涂。而当年的春兰绝对是泰州人民心中的骄傲啊！90年代春兰的福利待遇好到什么程度？泰州人都不羡慕公务员，因为公务员的待遇没有春兰的员工好啊。据说小伙子下班以后工作服都不换的，相亲的时候这个准丈母娘一看，哎呦，春兰的厂服啊，直接被轻松拿下。那流水线的工人年终奖能拿到3年的工资，你要知道那个年代啊，那现在年终奖我能拿3个月我都笑死了。说到春兰，你也不得不提到它的创始人陶建信先生，那绝对是中国空调行业教父级的存在。后来春兰做得好，他就开始多样化转型了，做摩托车。其实他的摩托车也是轰动一时啊，我还记得广告词燃得一塌糊涂，春兰虎、春兰豹摩托车，骑虎驱豹，威猛凌厉。广告词当年打动了多少车迷啊！甚至很多巡逻车都使用春兰摩托，春兰想不火都不行啊。可是接下来这摊子铺得太大了，我们经常说步子太大，容易刹不住脚。除了摩托车以外，它还涉及卡车，包括新能源，还有房地产等众多陌生的领域，最后导致它的主业空调研发投入急剧下降。更要命的是，它还错过了变频技术转型的窗口期。就这样，市场被格力、美的逐步占领，一代空调之王就此走向没落。我想，当某一天拆卸工人敲下最后一台春兰外机的固定螺栓时，随之落地的还有我们这一代人乃至几代人的集体记忆。毕竟我已经问过很多的00后，他们以为春兰是某个花卉品牌，但是我相信在很多泰州朋友的心目当中啊，春兰曾经是大家心中的骄傲。如果春兰当年能够坚守空调的主业，持续创新，我估计啊，泰州的经济能够持续迈上更高的台阶。当然也可能就没有什么格力啊、美的啊他们什么事儿了。我们都希望春兰能够东山再起，再创辉煌。